你有想过自己40岁的生活吗？是依旧在职场加班加点，还是找到更多的乐趣，随时等待一场新的冒险？我喜欢40岁之后的平衡状态，坚持运动，健康作息，即使在工作中面对各种挑战和机遇，我也一次次的突破自己。上半年我从上海到杭州工作，往返于两个城市之间，开启了双城生活，是一种新的体验，也是一场新的冒险。就像路虎揽胜运动版的冒险家精神，勇往直前的底气是相信自己的实力。豪华的座舱，松弛的空间，让每一次出行更加舒适，增添了一份穿着西装去越野的精致感。精致不止在车内，在路虎杭州路德行的试驾过程中，处处体验了王者的细节，从周到的服务到专业的介绍，整体都彰显着路虎不可替代的豪华感。来杭后的生活仿佛节奏更快了一些，在这个陌生的城市又会有什么新的冒险呢？我很期待。